又是一夜狂风骤雨，这刚搭好的庇护所不知道有没有被刮塌，赶紧过去看一下。提心吊胆了一整晚也没睡好，希望老天爷能放过霍尔集团一次。这刚到基地又开始下雨了，哎，把这棵树都有点刮歪了，我操，真歪了啊！之前是直的。赶紧过去看一下咱的庇护所，希望不要再出现什么意外了。咱霍尔集团真的经不起折腾，幸亏我比较坚强，换其他人早就撂挑子了。哇，还好，兄弟们，这悬着的心终于是放下了，没倒。看起来咱这回做的防风措施还挺成功，还压得死死的。这边上也是。这回不用倒立吃一坨了，我就说这老天爷不可能让一个这么努力生活的孩子一直都倒霉的，不然的话那也太过分了。为了打造农庄垂钓园，最近手头有点紧，我那台20年的奥迪 A6 放瓜子卖给了个人，卖了17.4万，比车商给的价高了10%，听说买家也比市场价省了5000多。为啥瓜子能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呢？因为瓜子是个人卖个人，没有层层加价，被中间环节吃掉的钱回到了买卖双方口袋里。如果要卖车或买车，我强烈推荐瓜子，个人卖个人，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这个冰箱也得给它弄进去，不能一直放着，放着时间长了被雨给淋坏了。虽然盖着个帐篷，但是这一会儿这个雨越下越大了啊！这白海豚应该算是过去了，怎么这个雨还在下？已经连续下了好几天了。本来想着今天把那个电线给它架过来，因为咱那个庇护所往后移了一下，这个电线现在够不到了。这一下雨又没办法开工了。这怎么办呢，兄弟们？不是我不想开工啊，这老天老是不想让我开工，我也没办法。那雨连续下，一下下好几天。光阴似箭，日月如梭，一转眼天又黑了，但是雨还在下。收工了，整点好吃的庆祝一下。再加一个4块钱的鸭钱，105。来吧，美食环节开始了。盐水毛豆花生，爆炒老公鸡，麻麻辣辣小烤串，人生就俩字儿，开饭。下雨天躲在庇护所里面吃点喝点，也挺惬意，舒服。先来个大油边，第一次吃这个。烧烤吃过不少，但是大油边第一次尝试。本以为会很油，没想到全是瘦肉。人生就是这样，很多东西只有亲身经历了才明白其中的道理。过瘾。水煮花生毛豆，在山东吃烧烤谁都绕不开的一道菜。啊，这还是个4宝菜呢。这玩意儿妥妥的下酒神器，量大的4个花生米都能喝一箱，但是我量小。得劲儿，大块五花肉，吃香里喝辣里，裤衩子穿最大里。想要像我一样的猛男，必须得大口吃肉，喝大瓶汽水。男人的加油站。这玩意也不知道有没有用，反正每次吃烧烤都得整点。说实话，他这个韭菜没我烤的好，太老了。看一下他这个爆炒老公鸡，这也是大补。这个肉都发红了。人到中年，很多事情都已经力不从心，总想吃点好的补一补，让自己回到18岁。
奈何花有重开日，人无再少年，回不去了。哎呀，爽！大青椒。它这个鸡不算爆炒，这么多汤汤水水，应该属于炖了，还有香菇呢。这香菇不错。哎呀，快仔，烤面包，焦黄焦黄。肉吃的再多，不吃碳水，总有一点没吃饱的感觉，也不知道是为什么。还有一块老公鸡卷在里面，大青椒。小香菇。作为一个地地道道的山东大汉，从小吃煎饼长大，养成了一个习惯，总想把东西卷起来吃，感觉这样吃着会更香。起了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虽然今天啥也没干，但是也没白活。这雨还在下，我感觉又下大了不少。比刚才下的还急呢，估计又得下一整晚。瓜子二手车，个人卖个人，车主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哎呀，我操，舒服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睡觉。这雨一时半会儿应该是停不了。不过下雨天睡觉倒挺舒服，这不冷不热，特别解乏。听着雨声，还助眠。好，睡觉了，拜拜。